同样也是英雄出少年，来看到高雄市东光国小的学生代表台湾区参加世界青少年的发明展竞赛，以秒收晒衣架还有不倒五斗柜双双获得金牌，这些啊都是学生结合了生活经验所设计出来的。此外，在科技绘画类当中也获得银牌，一口气为台湾拿下二金一银的好成绩。不同于一般的晒衣架，需要把袜子、手帕一个一个夹上去，只要轻轻一拉，所有架上的东西一次就能掉了下来。这是高雄市东光国小学生发现，妈妈每次要晒衣服，不仅费力又花时间，所以就利用多孔资料夹弹开的原理，发明了这个秒收晒衣架。要帮妈妈晒衣服，或者是当我们看到妈妈在晒衣服的时候，就觉得她手要一直举起来啊，这样就很累。然后呢，所以我们有一次看到那个资料夹可以一按，它的那个就是三个扣环全部都松开，我们就想到，如果这个晒衣夹可以只要一个动作，只要轻轻一拉呢，我们就可以同时收取所有的衣物，完全不需要像这样子用手一个一个按，导致手很酸。而且呢，如果用秒收晒衣架，还可以避免被衣物呢被突如其来的雷阵雨淋湿，然后必须要重洗重晒的状况。这个支撑脚呢，就是可以让它降低重心。将创意发明结合生活经验的还有这个五斗柜，利用支撑架设计增加柜子的底面积，才不会让小小孩因为好奇攀爬上去，柜子倒塌导致意外发生。支撑脚一并伸出，像这样它就可以增加底面积，降低重心，以防如果有小朋友爬上柜子时因为重心不稳结果柜子倾倒而受伤。我们把抽屉拉回来的时候呢，它同时支撑脚也会自动脱离卡榫，然后收回最底部这边。那它最大的特点呢，就是我们在拉开抽屉的时候，它是两旁的支撑脚会卡住旁边的两旁的卡榫，那卡住之后呢还有弹簧，所以把它拉出去之后它就会卡住了。那拉到最底之后呢，如果你要再收回来，同样你把它推回来之后，它又会因为弹簧的关系卡榫会自动脱离，支撑脚也会跟着收回来。这两项发明让东光国小代表台湾区参加世界青少年发明展竞赛中双双获得金牌的肯定。此外，在未来科技绘画类中也获得了银牌，再次展现高雄学子优异的实力。会先把大量衣服吸进去，洗完后会先温和烘干，避免户外晒衣，这样衣服会再度变脏掉。然后会运送出来，机器人再把它晒干，然后再折叠起来，然后会手机 WiFi 通知取衣。东光国小除了创意发明的课程之外，我们今年也开始加上了国际数位深耕的学习，希望孩子能够立足台湾，放眼世界，将他们的 idea 能够在世界的舞台上面发光发热，和世界做朋友。值得一提的是，这个不倒五斗柜的聪明设计不仅拿下金牌，同时也已经申请到专利权，未来如果能够量产，就能让幼儿免于因为柜子倒塌而受伤或死亡。东光国小创意发明赞。